被称为小作精的虞书欣在穿搭这方面是搭配达人，今天就随着小编的脚步一同来学习虞书欣可奶可亲的少女搭配吧。 Look One泡泡袖式肚脐装加白色半身裙，虞书欣穿的这件露脐上衣在甜美可爱的份上更加多了份精致大气，方领的设计完美的展露出了漂亮的锁骨，同时分散了人的注意点，从而掩盖了肩膀宽大的特点，显得人更加精致瘦弱。精致的蕾丝也让人显得更加温柔，搭配一条同色系的白色短裤，裤头带有花边的设计让人看起来既甜美又清新。 Look Two浅蓝色波点长裙，这款长裙在衣领口使用的是一个斜V设计，不仅完美的展现出了颈部线条，而且还展示了除了精美的锁骨，给人古典优雅的感觉。波点的设计又为整体增加了一抹俏皮可爱，让人高雅的同时又不失清纯活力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